上班的。楼顶吼。哎，楼顶。啊，你敢有签名？有啊，吓。进入的顶官吼，进吼，个咱的评审老师，吼，个咱的公所科长啊，郑小姐，各位乡亲是，啊，个议员啊，咱议员吼，用台语言吼，歹势。啊，个咱各位乡亲是怎吼？大家午安，大家好。好。啊，非常感谢吼，大家遮尔无闲，困大时间甲恁叫了来遮参加咱的社区评鉴。啊，咱平时嘛平常时嘛非常感谢因啦，对社区遮尔热心的付出。啊，希望咱这次的评鉴吼，分数怎摕较悬的，拜托遐老师甲恁加分者啦，我们担当减真济啦。啊，经费用较济吼，拜托建设较济咯。啊，拜托各位评审老师啦吼。啊，多谢恁遮尔无闲来参加，感谢恁，谢谢。咱的今仔日社会处的咱的林处长吼，专工来做甲咱评审，过来甲咱关心啦吼。啊，咱行政科的杨科长，甲咱的各位老师吼。咱理事长我包括大家拢所共同进来叫我来源，即咱议员，我头拄落会嘅好处，我就是讲安尼甲一个地盘生意，你就拍了一个摆一个地头，结果去讲无去，就讲伊讲应该伫遮，你等我。咱即个议员吼，对社会福利吼足关心，尤其你讲像对弱势吼，遮真正关心。以需求吼，咱地方有迄申请迄什么低收入户啦，还是像迄个身障手册啊，伊吼亲自会去互我。啊，我怎么办好的时候，我就叫讲议员，安尼办好啊，啊看多一步吼，请伊来提一下，免，你打办，我来提就好啊。伊就一张残障手册，伊就专工去管做走一抓，啊，甲送去甲引导，你敢知？这我若无讲，你一定知，对无？我甲各位报告吼，所有吼37个管员内底。像安尼做，甲有力就是说流风大雨。你看吼，是毋是一个8条路？即款议员，尤其是咱今仔日评价，你看伊就发现就了解大家吼，这必定应该是够关心的吼。所以咱就要感谢，还有代表我们公所的科长吼，校长的科长，还有承办同仁，安尼啦，我吼先来。甲各位介绍咱今仔日的评鉴团队啦，大家熟悉一下吼。来第一位吼是我教书的李瑞清李老师，李老师是咱政治大学的教授吼，我是非常尊敬吼，伊对这个评价的工作嘛非常经验，内政部是讲地方各界市啊市场去做评价，所以啦，不但讲伊伫落笔，伊伫拍好手真精准以外吼，伊嘛是对这个评价的。当互相观摩啊，从伊所看到的，伊所了解，会当带互咱社区吼，咱以后社区进步吼，咱给咱参与的意见。第二位是林哲言林老师，林老师是咱土方的亚洲大学社工系的教授，亚洲大学社工系，亚洲大学虽然是较新，但是伊个社工系吼，达了相当好。咱管府吼，尤其是咱管内足侪社会福利机构内底。这社工啊，拢是伊学生吼，拢是伊教出来，并无是为优秀吼。咱今日就会拜托做咱的评价委员。第三位是杨丽娜杨委员，杨委员吼，伊是咱富足社区的理事长。啊，你若想讲，白做社区的理事长是安怎来做评鉴委员，对无？因为吼，人伊今日咱来头前，伊伫今年参加内政部的评价，伊就得到卓越奖。啊，各位爱了解。这个卓越奖就是讲吼，咱参加内政部得到优等了吼，3年以后才会使搁参加卓越奖。啥物意思？就是讲，你不但前半段，你还先看到得到第1名了，啊，搁经过3年，经过3年，意思就是讲，看你得到奖了后，开始堕落。迄有，新囡仔吼，咱敢若毕业，啊，就无要考试啊，啊，就歹读书啊。经过3年，就是讲，互你搁小观察一下。得奖了吼，看你有继续搁去努力吼。结果伊就是吼，得奖了，更上一层楼，更加认真，就去经营社区。所以才有法度得到内政部卓越奖。内政部卓越奖你应该是非常少啊，咱全
全南投县272个社区，到目前为止几个着做伙社区敢知？无人知对无？拢总才3个，啊，伊是算其中一个，啊，你就知影我这难度足大，哦，所以咱才拜托来做咱平安部分啊。第4个是张玉泉张委员，张委员是咱社会处的科长啦，就是主办社区、社团、社政业务的，即个主办科科长吼，啊，因为这算伊的工作经验吼，啊，所以讲伊都对社区相当了解，咱就要好来做咱平港委员吼。啊，今仔日这场啊，较特别就是讲，咱的迄个县政府道吼，啊，好派咱的记者出来甲咱采访，表示讲对咱咱社区啊非常的重视，因为今年吼，咱县政府来做一个社区的专题啦，啊，社区专题，啊，都有对的，就有办法上镜头啊，没有照到的你就没有办法上镜头，啊，所以伊就认为讲，咱这个社区重要，认为我们这个社区不能遗漏，需要上镜头，所以呢，他们才在今天这个场次呢，专程派记者来到现场。因为讲起来吼，咱今年拢总有3个大的变化，甲咱社区来讲嘛是有20%，啊，因当时嘛是无我都逐个状况，啊，今仔日天气好吼，咁嘛感谢啦吼，啊，今仔日吼，咱感谢秘书长啊所率领这个团队吼来遮做遮尔充分准备。不过我想吼，我甲真侪社区我拢讲，我讲其实参加变化，绝对毋是讲吼。接到这个资料，前2-3礼拜才开始去冲去练，其实就是平常规趟伊都会来准备。咱像我讲考试啊，考试就是咱这边考试考煞，就爱明仔开始就爱替后回要考试开始来准备。你若等到明仔载要考试，可能这题是报无照吼，啊，你读到天光嘛无效，对无？读到天光啊，电脑吼，迄目睭查某脑筋袂清楚，明仔就说写袂出来，对无？啊，所以哦，这就是平常就爱准备，啊，咱准备平常就爱去做。啊，做了，遐物件、遐资料拢啊捡起来了，还都分门别类，甲整理好势。有诶是有资料，你原来你甲我讲啊，是有资料啦，但是迄资料吼乱七八糟，我这边人来是叫把沙无来跟你倒咧，吼。啊，有当时你敢若平常知影，啊，经过别人诶手了，我双知影跟你对。啊，有当时敢若一个久咧，甲你问，甲你查，啊，你就麻烦啦。啊，你家己都知影久咧对啊，啊，你叫委员去倒找，是毋是安尼？所以这就是平常爱准备。啊，然后变更，咱透过这个机会吼，咱嘛会当加减来学习，咱会知影讲，咱变更是拢变更款物件，爱准备什么款的物件，啊，搁这委员因经验真丰富，嘛会当互咱真好的意见，啊，咱一遍老来，我相信啦，不管咱做偌济，只要老做，咱就有基础，啊，这基础面顶继续来，咱一天一定嘛有可能就达到成为这个卓越社区吼，咱今仔日因为议员而且吼来甲咱斗加持。因为议员出席，所以就绝对已经加分啦。啊，所以讲吼，咱需要管理地方上任何需要，咱嘛继续来加分，来甲支持，好不好？好，咱而家祝福各位，好，多谢各位，谢谢。在座咱议员吼，上关心咱的，啊，甲就有大有议员，啊，各位评审委员，甲咱万丹的时代，大家午安，大家好。非常的欢喜吼，今日为着这个评鉴吼。阮公所的一级主管隆重到位吼，陈树龙到位来斗关心啦吼，当然嘛要来甲大家鼓励，啊嘛要来甲处长报告吼，甲咱评审委员报告，咱这个滨江乡吼，咱的万丹社区，伫这个经费真有限的情形，但是阮有法度展现出遮尔好的成绩，吼，应该啦吼，爱甲咱加分啊，对无？应该加分啦吼。相信讲咱的实力吼，提出来互伊看吼，相信咱的实力提出来互伊看，尤其是咱这个管路这方面，对着咱社区非常的重视吼，非常的重视，嘛希望讲咱社区会当像咱继续合作，甲咱上好的成绩摕来评鉴，评鉴若有这个调整了后，当然经费拢会较济吼，拢会较济。啊，而且嘛，祝咱今仔日吼，会当摕到足好的成绩，啊嘛，感谢咱所有的评审委员，咱的处长吼，啊甲2位议员，啊对着阮万丹的关心，感谢大家，谢谢。咱滨江乡吼，伫3村内底，会使讲是上优质、上好大的一个社区。这个成果甲努力吼，我相信拢是咱村长甲咱社区遮的美感主干，尤其上重要就是咱各市讲吼，咱社区遮的。成员大家努力的成果，咱每一次吼，自从大家当这届第2届的议员来吼，咱万丹社区已经得奖几来摆啊。但是这得奖吼，这不但就是咱家己平常时啊，对咱家己大的所在，
咱家己伫努力，咱家己环境，咱的社区的卫生，包括咱的居住品质拢是咱家己努力来的。所以讲要形成一个优质、好大，搁好佚佗、好来这散步的这个社区，非常无简单。因为咱南投县有200外村里，这将近300社区这个平淡甲平息拢非常的严。咱县政府、咱社会处当中这责任嘛，非常的用心真正看了非常的彻底。伫咱社区有遮尔好，我相信咱的处长甲咱的这老师甲高长拢会非常甲咱关爱啦就较亲像咱理事长、咱村长所讲的，咱社区要遮尔好，要遮尔好来推动，嘛是要有咱的经费，甲咱的这个预算来甲咱做到咱的遗嘱，互咱的地方，咱不管要来做这啥物细项工作，就免经过讲，就爱来逐项咱来争取到要死。所以讲，这是对咱社区非常重要的一个平台。那么今日王大嘛特别要来拜托咱社会处的咱的林处长甲老师甲咱的科长会当来甲咱社区做着加分，互咱万丹来推动咱社区的这个美丽的环境品质，会当更加好推动的。而且来感谢嘛来拜托伊，嘛感谢咱各位社区的时段多年来对宏大的传承甲指教咱万丹会使讲是。伫咱的范围内，也是讲宏大大汉的所在。伫咱这个所在，我经过咱各位时代，也是咱的村长、理事长经过宏大建议，伫咱遮不管来施作到小型工程，也是讲咱地方的需求我拢一定全力以赴，我嘛拢来家做甲到因为嘛真正重要有一个，就是咱的这个社区咱这个宣导正面，也是讲要来招收各位时代的这个风扇头这个开过60万过去拢真歹清楚，我嘛伫顶代甲即代盖头就拢来完成所以讲，这就是咱地方宏大传承，宏大嘛自己来直接来甲大家做着。社区就敢若亲像家己厝的灶骹共款遮尔亲切。即万丹社区是一个典型的农村的社区，长期以来拢做农那么遮个时段，伊是拢足无闲的，暗时才较有时间。结果咱社区理事长甲咱社区的人士共同来推广咱社区，营造这几年来嘛有小小的成果非常的无简单这是咱民间乡唯一代表咱民间参选着来评鉴县政府的评鉴所以拜托咱的处长嘛多给我们关爱的眼神，多给我们鼓励啦我相信有鼓励，这个社区就会进步，就会成长我感觉讲每一个社区有每一个社区的特色，透过社区的营造，会当互咱少年人投入咱家己的故乡，会当互咱社区搁再提升。同时咱会当面对问题县政府这边嘛来甲咱做一个解决，咱做咱工课社区的工作的推动互咱的生活、咱的文化价值会当创造无共的一面同时会当着咱的农产业，尤其咱万丹社区上界有名是咧林金树这是古早时代真有经济价值的这个作品经过咱万丹社区这几年的走走甲努力，咱终于有咱家的丰沛林景的这个工坊嘛替咱万丹社区创造了咱农产的这个商机，所以非常的无简单咱花龙市社区嘛有这个开发足侪咱的这个课程，互咱社区的婆婆妈妈来遮做研习这每一年叫我提这个这就是咱万丹社区的特色林景歌听讲这真有元气尤其阮这选举的宏大议员选举听讲食这顿拢会当选安尼啦所以会记甲咱万丹社区加减捧场这是真正好的这个食物的农材食物，希望讲透过万丹社区的推广，会当脱胎换骨，互咱万丹社区会当长富于民。尤其万丹社区真用心嘛开展足侪咱的课程，互咱的妇女朋友会当共同来加入。我相信讲一个社区经过老中青3代的推广，让我们找回社区的一个动力跟活力，同时也提高咱整个咱社区文化价值，而且就咱今仔社区的这个宾感，会当入围来，互咱县政府甲咱圈选啦有做较无够的所在嘛，希望县政府提供较宝贵意见来甲阮指导，同时嘛希望县政府未来伫社区这方面经费会当甲咱拨较足的，互咱社区咧推广的时候较有气力安尼啦感谢大家，祝今仔宾感会当圆满成功，祝每一位时段身体健康，赚大钱，谢谢。
社区里面有自己本身是画画老师，我们就是小朋友画，对，老师就是小朋友画出稿，老师然后再下去把它修，然后再补上去，然后就感觉上好像说哇，这个都是行家画的，因为他本身也是画画老师，所以就画起来我们都是把漂亮那时候乱画，想说还可以被采用。对啊，这样很可爱啊。对呀。现在就是说，因为我们经费比较有限，所以有些小朋友你静态的东西，他就不要来参与，所以现在变成五大头互做。对呀，是吧？因为我们是采它，然后那时候就是因为我们小朋友以前我们的主题就是龙眼干嘛，以前人很穷，小朋友就是一律都是用铅笔画，然后再来勾勒那种色彩，然后老师再去配它。对，这个行家上去这样子，就是天马行空把它画上去。很棒哎。因为我们这个时候的嘛，因为静态小朋友那就麻烦了。有议员那议员到现场来。那接下来是委员的讲评时间咱请委员来给咱做一个机会那李老师还没有回来，那就请李老师先来。好了，那我们就照排好了，请林志远老师先来。他讲完之后呢，这个麦克风就直接交下去，直接交下去，好不好？大家午安歹势叫大家迄个节目中节目时间我来看这个，我等到车咧一驶一来上我感动的是讲，你家己伫社区内底行大更无啥甲特别我从外口来，第一个目睭就足光的，快点3点知对，你个壁，壁拢迄个画啊水的，而且毋是一间尔阮其他的社区咧看话是一间画，阮看的了，你毋是几摆过去这真正伫咱这社区是咱迄个环境用啊足水的你第二项就是讲，这可能全台湾无几个所在有安尼，有2个活动中心，新的旧的2个活动中心，
哦，像咱台湾本来迄个社区拢是无活动，就是咩按即个社区落来，哦，这嘛是无简单哦，而且佫拢咧运作，哦，咧来迄个办各种的活动哦。这迄个更重要是讲，对咱家己社区哦，定义为迄个合适型的学习型、合适型的社区，哦，这就是讲尤其时代越来越济顺哦，这终身学习哦，一世人的学习办一寡像这有诶无诶吼，大家当迄个讲，不止打发时间，可以促进人际关系、人际互动，再出来行行搞一些安尼概念哦。所以讲，这资料的整理啦吼，这个可能爱按照这平淡的指标吼，一项一项来整理出来，无按做济，无啦呈现出来哦，这科学啦吼，这以上我的分享，谢谢。好，大家午安，大家好。你们这个社区啊，给我的感觉也是做的很多，但是呢，不太能讲得出来，就是没有把它很好的把它表达出来哦。那在那个，比如说我看到你们画了这么多图画，我就说，这是谁画的？什么时候画的？其实我就说你们也是要把它呈现出来。好，那这样的话。对不对？这个小朋友来说这是我耶，阿嬷来说这是我的，比如说这些作品的哪个东西是我做的，那这个呢更能够让促进这个社区居民来参与一些社区的活动那这是我的第一个感想。那第二个感想就是，因为我们在讲说福利社区化或者是社区福利化，那我在福利的这个部分看的比较少。那你们的社区也算是长辈比较多了，有19%所以呢，其实应该把它聚焦在提供长辈的一些活动。那当然了，我在了解的时候，大部分都会说我们没有人，我们没有钱。可是基本上我在很多社区看，反正他们就办，比如说1个礼拜本来只办1次公餐就是让老人家我们大家来聚一聚，就炒了一大连什么米粉就在大家吃聊一聊这样。可是呢，过了2-3个礼拜之后，每个老人家来了，把自己家的什么菜龟下面都拿来了，然后庙宇一看，你们这么好社区还煮东西给老人家吃，那个庙就把米也搬来了什么，所以呢，慢慢的变成还要去买个冰箱，因为吃不完嘛，对不对？当天吃不完还买个冰箱来放这些东西。那有的社区还很好，还弄了一个公告栏，上面写了李小明丝瓜2条或者谁南瓜1个。你们有需要看这些长辈们看了之后就说，哎呀，拍谁那2条丝瓜还把我名字写在那边，可是他心里其实是很开心的。那这样的话就会让这个社区的，因为我在讲说福利社区化，我们比较希望会有一点是属于社会福利的。那目前你们所做的呢是属于乐龄这一块，就是那我知道乐龄呢是属于教育局或者教育处的那你们是配合到乐龄的这个学习中心，然后来让长辈们参加一些活动。当然这个也是很好的。那可是呢，我会更希望说，福利社区化针对该社区长辈的特质比较就是老年人口比较多嘛，那我们看可以提供什么样的相关的活动，让老人家能够走出家里面。那另外呢，有一点我是蛮佩服的，我不知道人家的社区都没有社区活动中心，结果你们的社区还有3个社区活动中心。我说，哎呀，那你们3个社区活动中心就分在不同的地方？他说对所以呢，刚刚的总干事跟我讲，觉得说这个社区活动中心闲置了蛮可惜的，所以呢，他就把它整理，就把各位的这些成品就把它通通把它展示在这里因为上课什么总是有一些成品就把它展示在这边。那我就刚刚说的，展示得很好，把它挂个牌子这是谁编织的，这是谁做的，或者是哪一期那另外比较重要的还是我觉得那个书面的文书的资料的这个汇整这个是真的蛮重要的。为什么你要传承嘛？那所以那个文书的资料其实这个部分不难。虽然刚刚好像总干事说，我们的缺就是专业人才不足，那个人才是可以培训的，人才是可以培训的。
反正不管是政府部门办的也好，民间或者学校办的，还有你们这里除了庙，一定有国民小学或者是国民中学其实呢资源呢可以多做一些那个整合跟他们一起合作，我相信可以把这个社区，因为你们呢天时地利3个社区活动中心很多地方根本没有社区活动中心，所以呢，你们的活动可以很好的办，妇女长辈儿童青少年等等都可以我想你们的社区会越来发展的越好，谢谢。理事长处长各位甲咱迄个万丹的家伙支持大家好。讲我是对富水社区，我是伫迄指南宫阿伯隔壁遐，伫山来来到这，我嘛头一回入来万丹，感觉咱的万丹咱家伙支持大家真诶拢足热情，佫足乖呢。你看大家拢乖乖坐在椅条面顶安尼，你欢迎阮来所以互阮真感动因为我是看财务的部分拄则嘛有顺便甲咱的总干事研究一寡咱的财务的部分咱财务做甲真清楚、真完整只是讲有小可部分还佫家己放伫别项部分安尼拄则总干事嘛已经知影这部分我再佫甲总干事佫研究安尼非常感谢大家互恁真辛苦谢谢理事长、处长还有各位委员，咱连干的乡亲大家晚大家好。其实咱这个社区我常常来因为我拢会听，进前我会行这条路去高速公路我一来是感觉像甲委员讲的同款，别人感觉是无同款地较足水嘛足清气，风景嘛足水。简单讲一句今仔我看是税务部分，拄仔委员3位委员我最清楚的，咱做足侪代志的，但是就是讲无留来资料。拄仔因为则讲科长，你今日较轻松的，你内底拢无资料，真正拢无资料因为这资料留落来伊意义足重大的。拄仔又讲，一个方面是经验嘛，你甲遮做过物件留来，后摆人要搁办这个工作时，伊就使去看较早的人是安怎做，互伊有资料他去学习这个是一个经验。过来是讲，我咧看这个图，我讲总干事讲这项目，伊嘛毋知会去看。咱若留来资料是讲当作是开什么班，叫什么老师来教，大家足清楚。我毋对班的东西，大家拢知这是什么代志，但是以后补的时阵，是说什么要来看时，就毋知这样。咱若无留来，书面的资料较可惜一部分我若甲总干事咱甲部拢讨论过我相信咱新的女主任了，伊有迄个心嘛，之前较早资料无，我今年对以后开始，大家叫大家建议互伊做资料较齐全。咱共同来为社区来拍拼。以上简单甲各位分享，谢谢。好，多谢咱四位员工委员咱一个工地即马咱嘛有社区一段时间有社区这边来做一个说明，好不好？请问是哪一位？理事长还是总干事咱指定各位评审老师议员2位议员，搁咱各位同事大家好咱你讲要讲咱社区这家己砖头可能有当时我家己发展我嘛毋知因为家己咱就真认真做，家己想讲就真好安尼真好咱咧家己批评声音，咱可能嘛听袂着啦。所以我感觉这是应该恁老师来甲咱讲过较详细，因为住伫遮大家拢今日这些人拢全学落也无人咧嫌，所以真叫我讲嘛真，咱遮讲大家都社区拢真认真因为阮恁各位拢有这扫涂骹清洁，环境卫生我相信我家感觉我的环境卫生做了袂歹如果还佫加强可能还佫问恁遮老师看看有啥物建议无啦？感谢谢谢。好，谢谢。所以我就是鼓励大家讲，爱来参加变革，参加变革咱真知影讲咱家己个问题大。我就是从记咧讲，咱上下次咱去读册，读册也无考试嘛，咱到底是读无读无，对无？考试了，考了分数比分，咱就知影讲到底有认真啊无认真嘛。佫考试了，才知影讲，我读的
我就是认真读，看来拢读无要紧，大概都拢是重点，对无？考试考了再交给咱老师拢做啥物款的物件，啊，咱针对迄个物件来准备来读吼，哎，毋使读有对无吼？无要紧，啊，头拄啊吼，咱委员嘛有提供真济对咱社区吼，以后进步的方向吼，甲真济宝贵意见，啊，咱会使一项一项吼，大过来加强。啊，我想啦，既然假是讲咱乡的吼推荐出来参加评判的，都会有一定的水准感，一定的基础。我头拄入来时，我看到讲咱有一个现象，即其他的社区人真无安尼，所以我特别爱甲报告，就是讲，安尼放眼过去看到咧，咱吼老大人咧查某啊吼，甲咱差不多均等。是讲，阮家在记录报纸吼，我是听见报纸吼，全部前面就拢查某，所以我来讲，我来规定拢拉妹。因为是呢，虽然讲这80岁，若4、5年就人拉妹啊，敢是？但是大家只看到不是哦，什么查某，拢均等。我相信各位委员啊，他们也看在眼里，也包括这个影礼拜，一般吼社区拢是迄阿嫂吼，伊叫伊讲出来跳舞风，有人来创啥依靠伊话，啊叫查甫讲伫遐手拄啊、耳朵啊、耳环用歪咧，感觉种歹势。啊，咱这查甫拢查出来吼，我觉得这个在经营社区方面就已经成功一半了，对吧？啊，咱这个社区吼，咱的老人比例是差不多10%到左右啦。啊，咱全县是14%，啊，全国偌济呢？全国是10.4%尔。所以若比较上，咱比例嘛算悬。啊，我有看到一个资料，就是讲，咱若65岁以上加上15岁以下，非工作人口咱是高达28%。所以代表讲咱这少年人较辛苦。啊，所以咱若讲用透过社区，啊来增加咱社区的经济效益，啊来产生帮助这个少年人。另外一方面，透过社区来照顾老大啦，啊，甲这个青少年朋友吼，安尼是不是会减轻咱少年人经济负担，对无？这个是咱社区的作用之嘛吼。啊，拄有讲着讲说咱这个人才啊，取得不易，确实也是啊。啊，但是我想讲，每一个所在应该拢有一寡公告的话，伊在地啊退休啊，遐其实吼，咱会使透过社区的组织吼，咱来鼓励。请因吼，尽量会当来参加咱社区的这个干部吼，来参加咱这个活动。啊，伊本身可能是较早起，你是讲文明，还是讲公告另外可能55岁吼，还是满5岁当退休嘛。啊，伊来不是少年，啊来服务地区，哦，服务咱这老大，我想这应该是一个真好的方案吼。我嘛这吼，提供给大家做一个参考。那我们今天的评鉴啊，到这里就要告一个段落哈。那我们感谢理事长。率领团队，啊，个人同打议员，在一起议员这类关系嘛，来到现地嘛，来感恩到镇乡吼，来感恩到大旗。那么感谢咱在这在农村市段吼，大家做辛苦，这里医疗面对非常困难，但是这个嘛做辛苦哦。不过我相信你们的辛苦会有代价，我们委员啊，大家都会心里有数哈。祝福各位，谢谢大家。咱这长官吼，甲咱来遮甲咱指导，阮两位议员吼，啊有咱今仔日评鉴的时间，甲这个过一段落啦，阮稍等下吼，可能会带咱遮委员来参观咱政府边的人经走的吼，啊无咱今仔日会议甲遮做过一段落啦吼，感谢，谢谢。